雪宝瓦煲鸡饭，试下近，可能我讲墨西哥系咩墨西哥？蜜水啊，系两套啊，人第一名嘅，我要跟老师识啊，呢啲班识有个识 ice cream， 蜜雪啊，咩蜜水讲错嘅，蜜雪，系咁嘅，第一啊，呢啲多识有个，识 ice cream。啲幣落來色啊，粒面石，唔平喎，加啲 ice cream 同飽，看你想食嗎？也是烏龍 ice cream 嘛，是吧？看一下啊，真好喝，你睇咁凍咯，哇！茶坊 ice cream， 啲幣人面，也不錯喎，原來茶坊 ice cream 也不錯一下。他被重鬼茶吸引到 ice cream， 有三包，要省济，唔好意思啊。我唔介意嚟试下，好嘅，不错嘅。现在系乌龙茶，乌龙茶放 ice cream， 试完之后拜乌龙嘛。嗯，这个真的很顺的，这个正晒，舒服晒，你要听你用捏晒，正啊 ！OK， 食饱啊，好挖了 ice cream， 原来茶坊 ice cream 人好笑，所以才有会啊，才红落嘅。OK， 照啊，你爽下啊，你想食啊？記得 subscribe， 每集 like， 幫我 share 出去啊！拜拜。